接下来方程老师也来介绍是第一题，好，他说设等差数列从-8、-1一直下去，一直到209。那么问你说，第一个，这个数列的平均数等于多少？第二个，这个数列的和等于多少？好，那我们要先请问同学一下，同学还记得等差数列它的总和公式吗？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除以2。所谓的上底就是什么？首项，下底呢？末项乘以高呢？项数再除以2。好，那我们说这个第 n 项等差数列的第 n 项也可以写成什么？它也可以，这个 an 也可以写成 a1 加上 n 减1乘上公差，所以它可以用这个公式，也可以用这个公式。当然你用第二个公式，这里 a1 加 a1 就可以写成2个 a1， 好，就2个 a1 这样子。啊，所以等差数列的总和公式，前 n 项总和公式通常会用到这2个，有没有问题呢？没有哈？好，那所以。如果你看它第二项，你要求这个数列的和的话，你当然有首项跟末项有了，哦，所以你要求的就是什么？要求什么？啊，项数对，好，你要把 n 总共有几项要找出来，啊，怎么样求项数呢？啊，怎么求项数？对，很好，就是说这个它跟它相差会有几个公差，就是说这是第一项，这是第 n 项，好，那它相差的是 n 减1个，也就是说它每一次都加一个公差，一个公差，它加了 n 减1个公差嘛，哈，所以其实我们的第 n 项就是 a1 加上 n 减1个公差，如果你把这个移过去。a n 减掉 a1， 那它就应该是 n 减1个公差。那你要求 n 嘛，反正你这个式子里面末项有了209，首项有了-8，然后公差有了，这2个相减就是公差，那就只有 n， 就把 n 求出来，再放进来就好，不管你放哪一个都可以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要来求这题了哈。那这个题目特别要注意到，就是说，如果一个题目叫你求这个的平均数的话，其实不需要怎么算呢？直接心算就答案了。好，老师心算有那么快吗？加起来除以2，对了。好，首项加末项除以2就是你的平均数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无相异，什么叫平均啊？什么叫平均？平均就是全部把它加起来，再除以看几个嘛。对。好，所以你要求平均，第一小题要求平均，它应该就是什么？总和除以项数，项数当然是 n 项嘛，是不是啊？来，同学，总和是不是就是 Sn？ 那你还记得刚才讲的 Sn 的公式吗？来，给我一下。2分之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除以2，就上底加下底乘以高除以2，是不是啊？对。首项加末项乘以项数除以2，那你现在要除以 n 嘛，就平均了嘛 ，n 跟 n 可不可以约掉？所以是不是首项加末项除以2就是答案了？所以在这个地方是很简单的，所以你就把-8加上209除以2，那就答案了。哦，所以同学注意看，如果有一个题目，我现在随便写到300003，它是一个等差数列，请问它的平均等于多少？你会算吗？老师啊，你不知道公差，也不知道几项，这样怎么求平均？怎么样？就相加。除以2就好了，你根本不需要知道公差，也不需要知道它几项，这你会了吗？好，这样了解哦。好，比如说
是又不知道公差，又不知道几项，怎么求平均？好，可以哦，可以求哦。好，来，这个第一题 OK 了，我们接着求第二题。第二题我们刚才讲到，就是说我们的第 n 项 an 其实就是209，它应该是等于首项，好，负8加上 n 减1乘上公差，公差怎么算？两个相邻相减嘛，哈，6减负1或者负1减负8都可以哈。公差其实是负1减掉负8，答案就是负1加8就是整7啦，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呢整7，好，整7是从这里来的，可以吗？好，它越来越大，好，所以这个算一下呢，就会得到是。这一过来加起来是215，那会等于 n 减1乘上7，把这个7除过来。老师是217，没有写错。老师217，哦，217不是210。加起来217，不是210。好，所以这个应该是31，对不对？好，是等于 n 减1。好，这个约掉是31，31等于 n 减1，所以 n 就等于多少？32。好，就是 n 就是32啦。那所以你的总和 Sn 就是 S32，就是等于上底负8加下底209乘以高32除以2，对吗？所以这个就等于。这个是201，那这约掉是16，所以乘起来多少？3216，对不对？看看有没有